打乱。天黑总要点亮，你就留住佢用啦。披上。魏老官，我哋不如去荷花湖啊。荷花湖？你唔系教我学唱《牡丹亭》咩？过一步先至系学唱《牡丹亭》嘅好地方。好。情同不育，不过总系见唔到面啊。点解啊？有边个知道呢？当新星从东边升起嘅时候，双星已经从西边落去；再等到双星从东边升起嘅时候，新星又从西边落去，一个嚟一个去，一千年、一万年，佢哋都见唔到面啊。这个心星和双星真是可怜了。这个世上可怜的多了。四奶奶，我们不要讲这些，都还是开始学戏了。好，唱得不好的地方还请师父多多指教啊。师茅生小姐，请。三听二音入土耳。
后多年。你唱得真系好，如果踏出虎道门，你一定系个红老官啦、啊。好似你咁红。哦，当然会比我更加红啦。比你更加红又点？咪一样系人家嘅玩马。玉，你叫我玉春吗？玉春。是呢连生你父亲是做什么的是因为读书人我却出身清流、啊、玉春你你爹都是逼出来的就要将你，你都知道啦。哎，你这雪中一见正遭人独算，是雕流墨这心我听其言，你是筹码引人癫，为着三次利益把你落算盘。你孙贵同父表十个未愿要及早来谋划算免遭误个店啊怎可把算换物谈何之算算随随便乜嘢讲都系冇用的你讲出嚟，大家商量下，睇下可唔可以谂个办法帮你啊嘛？帮我，马大婶讲得冇错，你系一位好人。不过，你点样帮我啊？又系四处咁去求人咩？连生，你有冇谂过试一次系靠自己嘅力量，而唔系四处咁去求人嘅咧？我难以开言呐、我此生数何寡断，听他数何语，更震撼我心弦，台前。素气似个体面，台下苦担心八方面，东家笑我太卑贱，西家
居欠我侮辱更多的要撒气污钱。管家骂笑我唱戏依然那钱那恨千上眼底委曲求我钱苦难言我呼啸成欢都只为包年爹妈兄长相计抱恨长年此生是苦海中无岸贪点魂为何来思索千回难分辨啊一直以来我住的是我不想住的地方做的是我不想做的事说的是我不想说的说话见的是我不想见的人我都是一样啫这样的生活我不想再过了我都不想过这样的生活表面风光其实连生，不如我哋走啊！走啊！我讲错啦，唔系你讲错，系太突然啦。你俾我谂下。连生，连生，你的